各位朋友，各位菩萨，大家晚安，阿弥陀佛。少造业，多念佛。我们今天是刚好16号，昨天15号，所以今天月亮特别圆。昨天也是，而且万里晴空，真的难得啊，在我们台北这里。所以呢，刚刚我就一个晚上就陪着月亮看。刚好最近改学生这个试卷嘛，差一点走不出这个阴影。现在终于想到，就是反正改完一张就拍一张上传当然名字不会透露了也渡悠悠之口。好，不扯这些，这个看一下月下独酌。那我这个也都有教材了之前教书那时候还没有录十进修只有在别的十进修，这时候才开始录十进修，然后提到，所以这个还是更早之前。就那时候主要是教材而已，可以参考了。里头有很精彩的前人发，前人所未发。我们并不是想要比别人强或怎样，我们讲过，我们应该自己是最差的，可是别人都读不懂，最后各分散。那鬼扯一大堆呢，我们就不服嘛，就自己用方法解释。降龙十八掌，九阳神功就把它搞定了。好，哎妈，那时候就想到像那个最后光之分散，这个九阳神功十圈大补丸里头什么用典嘛？它其实是用我最玉绵清且去陶渊明的典故大家都没想到，那乱解释一大堆为什么最后各分散？然后永劫无期也削皮其秒为汉，大家都把这个云汉读成什么？空间的银汉，那为什么不读成时间的呢？对呀，所以因为我多厉害，我厉害的都跟你知道了。大家都不肯用方法，就在那凭灵感乱猜乱病啊。那谁想到了就觉得他有创建，我们就是蒙着头去开车嘛。那假如你有这些给息方法，至少这些方法用过了都没有发现，那才叫创建了。只要都在这些方法之内的，那根本就是自己不重视方法。我们前面不是讲过，读书不重方法，事倍而功半嘛？对啊，自然如此。我 这个你自己去参考。我会在这个礼拜月下，我们一起多用时间下下面已经附这个链接。那我们这一个礼拜这个月下读所的这个吟唱这里，我们也会再附上。这刚刚看着月亮，就刚好灵感就补这个了可以看一下。花间一壶酒，独酌我乡情。举杯邀明月，对影成三人。月既不见影，影徒随我身。暂伴月将影，星乐许几春。我隔月徘徊，我无影零乱。行事通交换，最后各分散。我隔月徘徊，我无影零乱。行事通交换，最后各分散。又见我情，又想起妙云汉。又见我情，又想起妙云汉。花间一壶酒，独酌我乡情。举杯邀明月，对影成三人。月既不见影，影徒随我身。暂伴月将影，星乐许几春。我隔月徘徊，我无影零乱。行事通交换，最后各分散。我隔月徘徊，我无影零乱。行事通交换，最后
歌分散，用剑我轻用，想起一秒云寒。用剑我轻用，想起一秒云寒。刚刚在谱这个曲的时候啊，吟唱的时候，突然有个灵感，是什么呢？等一下再跟你们说。我先把我这里哦，现在在直播的，刚好把那个网址贴给各位哦。嗯，倒是忘了。花间一壶酒，斗酌相倾，举杯邀明月，对影成三人。月既不解影，影徒随我身。斩半月将影，寻了几时转？莫隔月徘徊，影零乱。心事同交换，最后各分散。隔无零乱，无影零乱。心事同交换，最后各分散。红剑我轻，想起一秒云寒。用剑我轻，又想起一秒云寒。花间一壶酒，斗酌无相倾，举杯邀明月，对影成三人。月既不解影，影徒随我身。斩半月将影，醒了许几春。我隔月徘徊，我无影零乱。心事同交，最后各分散。我隔无零乱，月徘徊，我无影零乱。心事同交换，最后各分散。用剑无情，用想起一秒云寒。用剑无情，又想起一秒云寒。这个刚在谱的时候，我又领悟一个了啊，那个是讲义写不完的，我也不想补了啊，就怎么样呢？你看他。花间物所一壶酒，独酌无相亲嘛，我也是孤单一个啦。那可是不是那种孤单感啊，反而没有志同道合的，你多人也是累赘，变成应酬，没什么意思。这时候真的只有无相亲才好。那李白这里是有点感慨的，我们是不是？我们是自愿意的，不是像他是义务意的，不甘不愿的啊。那举杯邀明月，对影成三人啊！月既不解影，这个好玩哦。那刚刚领悟到，月，你看你邀他，他会不会喝？所以月亮既然不懂得喝嘛，解就是解了解嘛，懂得嘛，啊！你看这个都是单字想副词，第二招就破了。月亮既然不懂得喝，然后影子呢也只会徒，就是徒劳无功嘛，只有劳动没有功劳，就徒嘛。影子也只会随着我的身，你看我喝，通常我们喝酒不会说一起喝，对，也会啦，可以也会我喝你在喝嘛，我敬你，你喝，喝完了换我喝。那影子呢，我就是刚刚领悟这个很好玩嘛。那影子，所以他这句话你看就很有味道。影子月亮又不懂喝，所以你看我刚唱歌就有这个表情嘛，其实可以拍成 MV 嘛，哦 ，MTV。那影子也只会，你看我喝他就跟着喝，那我不喝他也不喝。其实没意思嘛，可是怎么办？只好暂且姑且。这个暂不是暂时，这个就暂且姑且。所以哦，哎，真的希望我是最差的。这些本事多想让你们也分享。你这样这个字都活起来，你就好像自己就是李白。
对不对？啊，暂且，啊，暂且搁下，算了吧，就这样啊，不然怎么办？暂时，那把暂不是啊，你我们第一个，我以前也是想到暂时，不是暂且，好，只能那怎么办？无相亲啊，只好跟他们两个喝，一个不会喝，不懂得喝，不晓得酒中味，一个呢只会跟着我一个动作，他一个动作，没意思嘛。可是怎么办？这个时候也只好啊，也只好这个暂且就姑且就只好这样和月亮作伴嘛。啊，将就是伴，这相对位置有相关之意，一二三四。半月将盈，断句要断成暂半月将盈，暂且姑且就只好伴着月亮，就伴着影子。将就是带领我们将军带兵，对不对？那影子既然喜欢跟屁虫，就给他跟嘛，是将影嘛。所以他这里为什么不是将月半影，也是有道理。虽然这个可以错综句法，两个带着月亮啊，你不懂喝，我教你怎么喝也可以嘛。可是他这样写成科学语言，其实也是有道理的，对不对？因为影子跟屁虫，当然他就是一直跟，对不对？所以是好像我是带将军，他是兵，我带着他，将就带领嘛。像"将进酒"的"将"好像念"枪"，他就是请，也可以啊。请影子跟着我喝吧。你看，我本来还不知道有这个字义，同学就是学生菩萨以前教的学的，你看还念"枪"就"请"，其实不一定呢。可能你看，既然出自《诗经》，好吧，也是有很有根据，不是李白才要用的，这就是我们孤陋寡闻呐、啊，那就要补一下嘛。十全大补完，我们智慧能力不够，所以"枪"还有"请"的意思，不是光"带"。那这个"请"就比较客气，变成好像请客啊，请什么，对不对？对对方。那带兵的话又不一样啊，将军就比较不客气啦，我是主人，你带着我，可是意思都一样。我请客也是带着引领的客人嘛，只是比较恭敬那个心态，就这两句刚刚就体会很有味道。对的，我月既不解饮，饮徒随我身亡，也只能这样啊。月既不解饮，我怎么办？就这时候是可以拍个 MV，月亮不懂，那影子也只会跟屁虫模仿我的动作。对，那这时候怎么办？我也只能这样，没有别人啊。所以把握时间，即春嘛，把握即春。来不及了，这急要及时行乐，对不对？这急就是有赶到这个急，你看那个"躁"字，它的意思就是说，一只手抓住那个脚，逮到那个人。你看，逮就逮到你，一只手就抓到一个人的腿。你看甲骨文就这样写，对呀，抓到，got it 啊，got it。所以这里不是逮到人的，逮到什么？你看有七星大法，原来是讲人的生理结构。现在只时间要抓住时间，对不对？这里当然春味的押韵呐、啊，对不对？跟生押韵，所以它不是想即时即春嘛？那春更好，春还表示是美好时光，对不对？那行乐前面讲过，这个行就是有坐的意思，像行医、行善都有坐的意思。作乐，为乐，为乐，为善最乐啊！为乐，做喜欢的做的事，也要行乐，做快乐的事，必须把握机会啊！现在五浊先独酌无相亲，这个好时机，美好良辰，美好时机过了就没有，好吧？这两个，一个不会喝，一个只会模仿我动作，没什么意思。平常的话当然就不要，这个时候哎，算了，这叫战嘛，这个战就很灵活了。很有生命的人，好吧，只能这样了，所以把握时间哈。所以我歌越徘徊没错嘛，我也不会跑调啊。我唱的再难听，像你看我现在唱没人听，对不对？可是月亮不会跑啊。刚看我歌越徘徊，我影，他们永远亲近我，对，我跳舞的时候影就凌乱，对。当然，其实他还是随着我身嘛，他也只会随我身嘛。所以说交欢，这时候终于有三人交替的感觉。这当然他已经喝茫啊，自己在那幻想。刚开始是科学情境，对不对？月是月，影是影，后来就交欢了。然后影子其实还是伴我随，可这时候因为已经三杯相托或者自己幻想，好吧，影子你好像也有生命，对不对？
你跟不上我的舞步，自己在凌乱，你可能也是这样。其实是李白自己身体凌乱，科学上一定是这样嘛？对啊。那这个就是我以前经典之作了啊、哦。为什么醒时同在乱？以前看到这，哎，应该是喝完了、喝醒了才分散嘛。醉的时候才在一起欢乐啊，怎么会醉了反而分散？啊、嗯，所以你看多少人在乱讲，连那以前古代什么钱谦益这些大家，连苏东坡都没有解释啊。那他们不知道怎么读这两句呢？那李白自己也没注释，陆府和他的好朋友没注释，也许他不没注释有两种，一个自己也读不懂，一个是他懂了，觉得没必要读嘛。啊、嗯，可是你看，对我们后人就有必要了。啊、嗯，这也是最后这几句，你看我的讲义。哦、很经典啊！我都没有制作权了，我只恨为什么是我发现？那你们在干嘛？啊，我怎么读懂？我怎么发现呢？全都一五一十跟你们讲，没有说啊灵感呐、啊，灵感那、啊、你们就捕捉不到了。啊，你看到我怎么想破案的，对不对？怎么找到线索？怎么去灵感的？你以后就可以模仿了，对不对？那科学方法就是让人家可以模仿，重新 repeat 嘛，重复操作嘛。只有一次性的 disposable 一次性的话，那只有你有灵感，别人都没有，那只有你行啊！我是很反对这个，天才毕竟是少数，也不能否定确实有这样。可是，那只有你自己好。人家说有句话叫什么“一家富贵百家愁”，对不对？好像类似这样，对不对？我们不喜欢这样，我们是杜甫的胸襟，安得广厦千万间，大庇天下寒士俱欢颜，好吧？今天不唱杜甫，上一次刚好杜甫这一次这么妙。刚刚看送月亮的时候，我没想到，突然想到，哎，那就谱这一句啊。刚好想到那时候自己就想到花间一壶酒，想到李白也看了我们同样这一颗月亮啊，对不对？今天16号嘛，啊，一开始跟各位介绍，是不是？这是十月农历10月16，啊，现在 Windows 这个有农历了啊，不是帮国历很好。昨天正月，昨天我刚好改选考卷的时候呢，期中考卷才发现。好，要 ending 了，我要继续要改考卷了，也不早了。花间一壶酒，独酌无相亲。举杯邀明月，对影成三人。月既不见影，影徒随我身。暂伴月将影，醒了须几春。我隔夜徘徊，我无影零乱。心绪同交换，最后各分散。我隔夜徘徊，我无影零乱。心绪同交换，最后各分散。永结无情，相期邈远寒。永结无情，又相期邈远寒。花间一壶酒，独酌无相亲。举杯邀明月，对影成三人。月既不见影，影徒随我身。暂伴月将影，醒了去西村。我隔月徘徊，我无影零乱。心事同交换，最后各分散。我隔月徘徊，我无影零乱。心事同交换，最后各分散。永结无情，相期邈远寒。永无情，又相期邈远寒。好，阿弥陀佛，大家夜梦吉祥，道业精进了，少造业，多念佛。我竟然忘了抛出时间，等下时间走吧。啊，这个不用做时间走。阿弥陀佛。